定是团进团出，一定是54位党团的成员大家都能够团结一致。当场喊出一票都不会少，国民党中常会上主席朱立伦再次重申，党籍立委52席加2席无党籍，全都挺韩江佩，都在恶意的攻击，就是想破坏国民党的团结。朱立伦驳斥跑票传言，毕竟外界不断有风声指出，这次立法院长选举有2席不稳定。你的谈话会当中说，已经有人开始在提到说，格式是怎么样子？那不要发生投错票的部分，尿蹲啊，或者是尿急啊，爬到跑过来这个投票。国民党团谨慎应对，就是要确保票票入轨，但民众党动向还是非常关键。传出白银有5席确定力挺韩江佩，仅有黄国昌、黄珊珊跟陈昭姿较难拉拢。然而面对民众党的国会改革提议，韩国瑜也在脸书发文强调鼓励委员踊跃提案，并且乐于支持。黄国昌也给予正面回应，我们表示非常的欢迎，一个正向运作非常好的范例。现在也传出柯文哲在立法院长选举决定力挺韩国瑜，但柯办发言人陈志翰反驳，批评国民党有人拔草测风向，乐见所有在野监督力量的团结。蓝营人不愿口出恶言，毕竟立法院长选举韩江佩只要再加上3席白银立委就笃定当选，现在只能持续堆叠善意，让蓝白合在立院的龙头选战顺利成功。欢迎新闻吴正、李鼎强台北采访报道。世界局势变化莫测，你我都身在其中。国际间合纵连横，外交、政治、经济、军事、科技，无所不争，无所不战。环球大战线全方位观点，与您一起剖析战略，走进环球竞争最前线。